我在玄天派当了350年的咸鱼，师姐捉妖我捉鸡，师兄捣药我捣蛋，师傅打坐我打呼。是以宗门搞末位淘汰之时，我以当之无愧的吊车尾被逐出去，众人拍手叫好，直到妖兽侵山，大肆屠戮修士。我以一己之力驱逐万妖，众人才恍然大悟，糟糕，财源才到大动脉了。玄天派10年一度的宗门业绩考核结果即将出炉，众弟子蹲在山门口翘首以盼，生怕自己登上黑榜，又要加班加点捉妖。大师兄神情紧绷，大师姐呼吸急促，只有我不慌不忙，短板凳坐在队伍后面嗑瓜子，吃一口，呸一口。早知道上次在永宁村除妖就不该心软放他们走，不然就能多攒几颗妖丹了。大师兄眉头紧锁，一脸懊悔的走来走去。在玄天派1年能拿12万灵石，但要大小周，捉妖压力还大。去青云宗只能拿5万，但没有每年100颗妖丹的硬性指标，还双修。要是宗主真那么狠心开除我就跳槽回青云宗。大师姐掰着手指碎碎念，一副咬牙切齿的模样，则杞人忧天。宗门业绩考核一向看重修仙经验，资历越老越吃香。大师兄周末在玄天派打了500年的工，捉妖炼药样样精通。大师姐柳莹虽然200年前才跳槽过来，但也有400年的修仙经验，而我有师傅凌霄尊者谢兰他老人家当后台，在宗门混了350年，没人敢对我说句重话。身为玄天派弟子里最老的3根油条，想也知道垫底的不会是我们仨，慌什么？师姐听完忍不住冷笑，你懂个啥？宗主去了趟天山派，把他们那套末位淘汰制学了过来，这次管你什么身份。元婴期以下的修士一律按妖丹贡献度排名，排名后10位的修士上黑榜，最后1位直接驱逐出玄天派。于贤，你长点心吧，认识你这么久就没见你捉过妖兽取过妖丹，这次宗主狠下心要整治玄天派的裙带关系，要是你被逐出去，连师傅都保不住你。师兄看了我一眼，似乎缓解不少焦虑。是啊，于贤，有你在，我和你师姐应该不会掉车尾了。你师兄我上个月刚买了套临海大平层，还有5万灵石的贷款要还，可不能在这个节骨眼上掉链子。我师兄话音刚落，山门大开，一张10丈高的榜单飘出来，金光四溢的大字闪烁着此次考核结果，让众弟子看得分明。师姐和师兄高居红榜榜首，并列第一，每人奖励1万灵石，而业绩不达标的黑榜榜单最末写着我的名字于贤。自己的失败固然可怕，但同门的成功更是令人心寒。古人云，修士皆好财。过了350岁还没升到金丹期，就会被宗门辞退的诅咒诚不欺我也。想我于贤在玄天派勤勤恳恳摸鱼，兢兢业业混日子这些年，被师傅生拉硬扯修到筑基期后期，距离金丹期只差临门一脚，却当着一众师弟妹的面被辞退，叫我的面子往哪搁？我吐掉瓜子皮站起来，高举右手拳头，我反对。宗门修士当以修行为先，保护百姓为己任，何时以杀妖贡献妖丹数为唯一标准？反对无效。宗主道袍飘飘出现在山门半空，捋着下巴上为数不多的几根须须，居高临下的睥睨我。于贤，你资质平平，成日正事不干，每年光薪资就要拿去10万灵石，还要补贴你吃穿，你说说，百无一用，还有什么脸赖在玄天派？我要是你，就自己拿块豆腐撞死，也能给你师傅省点口粮。我气得直掐人中，跟宗主叫嚣，我怎么没用？宗门食堂的鸡是我捉的，昨晚大家伙吃的烤鹌鹑蛋是我掏的，我上敬师傅，有爱同门。宗主嘴角一抽，拂尘一甩，指着我鼻子，你还好意思说有爱同门？你师姐下山捉妖，你在后山捉鸡；你师兄坐树下捣药，你窜上树捣蛋；你师傅打坐宣讲，你躺蒲团打呼，鼾声响的我在山堂里都能听得到。目无尊长，吵闹扰民，浪费灵石，连给师弟妹当榜样都做不到，干啥啥不行。跟宗主我吵架，你是第1名。我被针对的哑口无言，宗主嗤笑，别的不说，光妖丹这一样你就取不出来，连妖都不敢捉，你还当什么修士？那是因为够了，这是怪不得旁人，要怪就怪你师傅把你宠得一无是处。我气不过原地跺脚，我要见师傅。宗主轻飘飘的回绝，你师傅在闭关修炼，任何人不许打扰。他早就看不惯谢兰处处维护我，铁了心要把我逐出玄天派。我自诩在玄天派人缘最好，毕竟哪个弟子没吃过我烤的鸡，哪个弟子没被我的灵嘴照服过。没想到听到我要他们集体写联名信向宗主求情后，个个面露难色。二师姐，得罪你容易，得罪宗主我吃不了兜着走。二师姐，咱俩这需求颗粒度对齐步了，您还是找旁人吧。二师姐，你知道的，我从小就没有比。二师姐，往好了想，宗门现在入不敷出，少了你一个吃干饭的，造福我们玄天派大家。好好好，针对我是吧？一个个小没良心的，白瞎我那么多只鸡。联名信计划失败，我只能每天准时去宗主山门口打滚耍赖，到点了再打卡回去。连滚3天，头发缝里满是草灰，衣袍都滚烂2大洞，宗主也不曾露过面。第4天傍晚，师兄和师姐一反常态没去捉妖，俩人合力拎着只副妖龙过来。大师兄摸着鼻子咳了一声，上回捉到只秃妖忘了杀，现在还晕着呢。你现在进去杀了他，取出妖丹，向宗主证明你有这个能力，应该就能留下了。杀妖？我指着自己的鼻子，我吗？大师姐淡定反问，不然呢？你在这丢人现眼，我们面上也不好看，主要是整天堵在山门口，影响我们准时上下班。这兔子是我俩精挑细选出来法力最低级的妖，这你都制服不了，真就别在玄天派混了。出去别说你是我柳莹的师妹。可是没什么可是，机不可失，时不再来。师姐不由分说把我往副妖龙里推，我一个踉跄跌进副妖龙，里头躺着只2丈高的肥兔子，一对长耳无精打采的耷拉下来，血红的眼睛，目光呆滞，应当是中了大师兄的晕妖散。我撸起袖子上前，生怕惊着他，细声细语的唤了一声小兔崽子。哪想那秃妖听见我的声音，抖了个机灵，倏然看向我，双眸瞬间清醒。啊！一声尖叫，当即响彻副妖龙。怎么了？怎么了？龙外的大师兄不假思索地打开龙门，一只肥硕的秃妖夺门而出，快得只掠过一道残影。师姐正要去追，只听我在副妖龙里嗷嗷惨叫，脚步一顿，又折返进龙。于贤，你怎么样？可是伤到了哪里？我哭得上气不接下气。师兄急了，你倒是说话啊！我低头指着湿润的骚气冲天的双脚，愤愤指控这小兔崽子尿了我一裤腿。师兄和师姐，好了，这下我的废物名声彻底坐实了。堂堂玄天派2师姐，凌霄尊者的关门弟子，连低级兔妖都打不过，还遭对方挑衅，被骚尿滋了一身。宗主闻讯赶来，恨铁不成钢的指着我，于贤，给你机会你不中用啊！
连个兔妖都制服不了，正是下班高峰期，玄天派一众弟子都围过来指指点点，窃窃私语，这怎么能承认？一狠心咬牙掐青大腿，疼得我呼吸急促，发出尖锐报鸣。宗主，你听我解释，不是这样的。我眼尾猩红，眸含热泪，哭得鼻涕泡一个接一个冒出来。兔兔那么可爱，怎么可以杀兔兔？宗主和众弟子被我恶心得浑身一颤，再也忍不了。玄天派不回收废物，你收拾收拾，今晚就滚下山吧。我知大势已去，停止抽噎，爬起来指着他鼻子控诉：你这是变相裁员。宗主咧嘴，露出他标志性的8颗金牙。不，这不是裁员，这是宗门结构性优化。事已至此，我只能不要脸地扑上去抱住他大腿，垂死挣扎。宗主爸爸，走人可以，好歹把安家一补偿赔给我吧。哎，别走，死老头，别那么抠。众所周知，末位淘汰制没有辞退补偿，谈判失败，我被脚踹出2里外，灰溜溜地回房收拾包袱，沮丧地说不出话。周末和柳莹各揣了包瓜子来给我送行，大师兄拍拍我肩膀，我在山脚有套，2室一厅，你先去住，一切等师傅出关再说。我小嘴一瘪，眼泪哗哗地抱住他胳膊直晃，师兄你真好，房租押1付3，记得按时交哈。还有今天的兔妖是我抓的，按照市价折算1颗低级妖丹20零食，打个折，算你18。我瞬间变脸收手，转头靠着师姐的肩膀垂泪，师姐，我是不是真的很没用？师姐垂眸盯着我的脸，怎么会？你长得好看。我叹气，长得好看管什么用？师姐想了想，认真道，起到一个装饰上的作用吧。我每次周妖回来对着你的脸都能多盖2碗饭。这俩8成不是来给我送行的，是来气死我，然后送终的。深夜，我躺在山脚茅屋的竹榻上翻来覆去，又坐起来望着窗外透着血色的月亮，睡不着，想师傅了。没师傅疼的孩子像皮球。想了想，翻身下床，从包袱最里头掏出一小包师傅闭关前给我留的零嘴儿红因果，摊在手掌心数了又数，不多，只剩5颗了，得珍惜着吃。我小心翼翼往嘴里塞了1颗，酸甜可口，清新的气息萦绕在唇齿间，像师傅闻起来的味道。吃完果子犹如天降清泉，淋得人满脑清明，浑身如洗水一般，说不出的透彻舒爽。一夜好眠，睡得比死猪还香。天一亮，我就爬起来漫山遍野找红因果树，可如今压根就不是红因果生长的季节，一连几日毛都没找到一根。师傅给的那包已经吃完了，最近整日心慌失眠不说，还疯狂掉头发，看来失业的威力比想象中要大。这日大师兄端着盘红因果过来看望无所事事的我，顺便催我交房租。诺，听柳莹说你整天吵着要吃这玩意儿，这是我托人去天山派买的，他们那旮旯冷得慌，还存点去年的剩果，也不贵。我见那果子个头只有指甲盖大小，粉白粉白的，一点不像师傅给我的那种，个个有鹌鹑蛋那么大，有茱萸那么红。尝了一口，差点没把我大牙给酸掉。咋样？好吃不？好吃就多吃点，不收你钱。难得师兄这么大方，为了不负他好意，我龇牙咧嘴的吃完了一整盘，眼角流下酸涩的口水，不，泪水。师兄不自在的看我一眼，你也不用感动成这样。于是师兄每天都顺道来茅屋给我带一盘，成功把我腮帮子酸成了敏感肌。果然便宜没好货，半夜牙疼的我直哼唧，迷迷糊糊中嘴巴被抵开，一颗鹌鹑蛋大小的果子塞了进来，甜滋滋的，清新舒爽，是熟悉的味道。我睁开眼，含糊不清，师姐。上回我进阶到金丹期后期，师傅奖励了我1颗红因果，我不爱吃零嘴，便宜你了。柳莹坐床头，捏着我破破烂烂的袍脚，擦干净手上的汁水。师姐，我感动得无以复加，扑进师姐怀里，妄图埋在她软绵绵的胸上。大师姐眼疾手快，把我的大头推开，漫不经心地问：于贤，那只兔妖，你是故意放走的吧？我一愣，气氛顿时沉默住了。虽说你修为不高，平时又懒又馋，但宰鱼杀鸡都那么利索，没道理一个最低级的兔妖都制服不过。师姐难得苦口婆心，你说你好歹也筑基期了，就甘心一直被别人当废物看？我沉思半晌，没有直接回答这个问题。师姐，修士向来汲取天地灵气来修炼，以求突破境界。何时捉妖取妖丹成了修炼的首要任务？师姐叹气，如今天地间灵气愈发稀薄，修士想不靠妖丹提升修为太难了。我垂着头，有些丧气。那日小兔妖见了我，吓得瑟瑟发抖。我瞧着他滴溜溜转的红眼睛，想到又是无家可归、受人欺负的自己，也是哭成这样。要不是师傅收留我，我也没机会活到现在。小兔妖好好的在山上修炼，却莫名其妙被抓来。我与他无怨无仇，杀他取他妖丹，提升自己修为这种事，我做不出来，也下不了手。师姐突然好奇，师傅私下开小灶都在教你些什么？妖不用你捉，药不用你炼，还把你养得这么清澈且愚，单纯。我回忆着师傅谢兰往日衣袂飘飘、神情淡然的模样，清了清嗓音，摆出他一贯语重心长、谆谆教诲的姿态。于贤，你记住，人是人他妈生的，妖是妖他妈生的。既然大家都有妈，人妖之间也应该是平等的，无论是人是妖，都不能妄自菲薄，也不能狂妄自大。人食妖丹提升修为，破坏人妖平衡，妖兽又为报仇屠戮修士，人妖纷争代代不休，牺牲无穷尽也。你杀了妖，妖他妈来杀你，你妈再杀妖他妈，只会陷入恶性循环，不利于世界和平。师姐，你感觉如何？师傅说的是不是很有道理？我转过头，一脸兴奋地问他。师姐听呆了，失语半天才找回自己的声音。我感觉你在骂我，但我没有证据。夜聊之后，师姐陷入深深的迷茫和虚无。后来她经常3更夜半不睡觉，下山找我喝酒。正好失业后的我也需要几场醉生梦死。师姐酒后吐真言，仔细想想，我这些年整日打打杀杀，过得好没意思。你离开之后，宗主把每年要上缴的妖丹数提高到200颗，妖丹价格也往下压了一半。天杀的，老头子这么贪心，迟早会遭报应。我是卷不动了，收拾包袱准备跑路。我举起桃花酿敬了他一杯。师姐，你悟了，生活不只是杀妖，还有诗酒和远方。你想想看，你和师兄拼死拼活取来的妖丹，都上供给了宗门，哪还有时间静心修炼？师姐若有所思。是啊，从前在青云宗业绩压力没那么大，修为升得还快些。自从跳槽到玄天派，活成了一头牛马，任劳任怨，勉勉强强才修到金丹期，修成这样还叫什么仙人？叫仙畜得了。我比起大拇指，赞赏师姐的觉悟。桃花酿清甜醇厚，后劲极大。你一杯我一杯，2人喝到双颊酡红，
从满嘴胡话到痛骂宗主全家，喝到第二天师兄跑来对我劈头盖脸一顿骂，你是不是对你师姐施展了师傅的那什么独门洗脑术？他现在整天追问我捉妖的意义，我他妈哪里知道捉妖的意义？我只知道做不到业绩第一，你师兄我就还不上房贷，只能喝他妈的西北风，不带扬鞭自奋蹄。师兄这款新时代牛马尾时不多了。我扶着昏昏沉沉的脑袋，对他举起食指，醉醺醺的摇了摇。师兄，宗门就像大妓院，你最要紧的是赎身，而不是争取当上头牌。我踉跄着脚步去后山泡澡，留下师兄一人在风中凌乱。你他妈在说啥？师兄啊，修行路漫漫，你还得悟。师姐一语成谶，剥削太狠是会遭报应的，只是遭殃的不是宗主，是玄天派的一众修士弟子。那是一个不同寻常的夜晚，连空气都弥漫着仇恨的味道。妖他妈们来了，浩浩荡荡，逐队成群。彼时我躺在后山，舒舒服服的泡温泉。傍晚的天空呈现着诡异的墨蓝色，浓稠如脂，血色的月亮高高挂在半空，硕大无比，照耀着玄天山的魑魅魍魉。温热的泉水缓缓拍打身体，热意逐渐融化我的意志，正昏昏欲睡，直到凄惨尖锐的爆鸣响彻玄天山，几乎穿透我脆弱的骨膜。刹那间，风云变色，地动山摇，像是惊雷炸开天地。我忙不迭披上道袍，匆匆往事发地点赶过去。目之所及，满地疮痍，妖兽侵山了。他们是要将玄天派的修士屠戮殆尽，为死去的子女和同伴报仇。这些时日宗主要求的妖丹越来越多，玄天派修士们下山杀红了眼，令妖兽闻风丧胆。狗急了跳墙，兔子急了会咬人，妖兽被断绝生路，自然也要置之死地而后生。他们集结成群，看到修士就一拥而上，咬住喉咙不松口，直到对方修为尽散，血水流干。师妹，你上山做什么？快跑啊！师姐手持水月剑，招法极快，将身边虎视眈眈的妖兽斩于剑下。奈何集结的妖兽太多，血月激发了他们体内最兽性的一面，玄天派弟子根本无力抵抗。熟悉的面孔一个接一个倒下，是曾经并肩吃鸡的师兄妹们。师妹，你连妖兽都杀不了，还逞什么强？快回来！耳畔是大师兄撕心裂肺的呼唤，他的道袍血迹斑斑，布满被妖兽咬过的伤口。二师姐，那是妖兽结阵的地方，闯进去必死无疑。诸多同门在身后呐喊，我充耳不闻。一有气急败坏的弟子破口大骂，寻常不见废物二师姐出力，偏偏这会上赶着拖后腿，等他落入妖兽口中，可别想我们舍命救他。玄天山山顶结了同心阵，千里内的妖兽都会被召集过来，他们共同感应彼此内心的仇恨，视玄天山的修士为最大的敌人，前赴后继，锲而不舍。杀杀杀！夜风烈烈，吹得袍角高高扬起。我疾步奔向山顶的阵眼，一路畅通无阻，只因众妖兽瞧见我，纷纷躲避。诸妖吓得往山下飞奔，虎妖谨慎地退开10丈远，连狐妖也忘记施展媚术，目光呆滞地逃离。无一妖敢近我的身。山顶的阵眼聚集着实力最强的妖兽，他们双眸紧闭，以身结印，设下一手难攻的阵法，等闲修士绝不可轻易靠近。我纵身一跃，轻松落入阵法之中，无妖阻拦。对不住了师姐，上回是我说谎，小兔妖不是我故意放走的，而是被我吓走的。自被师父捡回玄天派，我就极少有机会碰见妖兽。偶尔下山撞见3俩只，不等我施法去捉，他们就吓得慌不择路，仓皇出逃。我想取妖丹都来不及动手，师傅曾说我体质特殊，身怀令妖兽惧怕的气息，便不要我上缴妖丹，只管做个逍遥散修。是以这些年来，我根本没机会展示自己的本事。这玄天派废物的帽子，往脑袋上一扣就是300多年，眼下正该我发光发热，普照同门的时候。我御风飞行至阵法上空，祭出多年才用一回的破天剑，左手结印，右手挽出一道剑花，破开同心阵法。底下的妖兽睁开双眸，感受到顶上的凌冽的气息，纷纷神情大变，忙不迭地退开数丈远。我口中念起清心咒，化解妖兽妈们眸中的怨气，直至墨云散去，天光大亮，山中聚集的千百妖兽似才恢复神智，迅速化形离开此地，不费吹灰之力，众妖尽散。我靠，宗主裁员裁到大动脉了吧？不动一兵一卒，以一己之力驱逐所有妖兽，连宗主和苍兰尊者都做不到吧？原来于贤师姐这么强，往日真是错看她了。那既然是于贤师姐，真是帅啊！我以为她是去送命的，没想到是去救命的。浑身是伤的玄天山众弟子瞻仰着我的英姿，将我驱逐妖兽的过程瞧得一清二楚，纷纷陷入震惊和不可置信中。难不成于贤师姐之前是在韬光养晦，隐藏真正的实力？我现在感觉在于贤师姐面前瞎掰过捉妖事迹的自己，像个傻逼。到底是谁在造谣于贤师姐？这哪里是废物？这简直是维护宗门和平的光啊！难道只有我一个人发现于贤师姐没杀一只妖，也没取妖丹，却保下了整个玄天派吗？众人沉默了。师兄和师姐互相搀扶着，一瘸一拐走过来，俩人的道袍血迹斑斑，面容复杂。我举起3根手指，神情肃穆，给我1炷香的时间，我可以解释。听完我滔滔不绝的自述，柳莹师姐若有所思，难怪你偷懒耍滑，师傅也不担心，妖兽都巴不得离你3丈远，哪用得着你亲自出手？受潮之后，我再一次名声大噪。从前是因为太废，如今是因为太强，做个平平无奇的普通人，真是好难。二师姐，从前是师弟有眼无珠，你千万别放在心上。二师姐，你上回说的联名信还写吗？我现在有笔了。二师姐，以后出山带带师妹可好？被一众师弟妹吹捧，我笑得一脸荡漾。好说好说，连青云宗和天山派也紧急派人来拉我入伙。于贤道友，玄天派的死老头眼瞎，但我们青云宗绝对是擦亮了眼，正缺你这样的人才啊！于贤道友，天山派非常支持跨宗门协作，你若肯来，我们必重金相聘。失业1月，我成了修仙界各派争抢的香饽饽，可谓是春风得意马蹄疾，一扫仙时颓唐气。只有师姐瞧出来，其实我心底不大高兴。这些妖兽只是被你暂时平复怨气，只要修士妄图取妖丹提升修为一事不变，妖兽大潮迟早会卷土重来。师妹，你在忧心这个？是也不是。我放下桃花酿摇头，师姐，我是担心即使立下此等大功，宗主也不会给我发恩加一补偿。师姐，我又对师姐说谎了，我是在担心我自己。我既未被玄天派返聘，也未答应加入其他宗门，
还是窝在山脚茅屋，当一名独来独往的散修？因为最近的我，不太正常。具体症状表现为失眠多梦、暴躁难安，站在山顶就想往海里跳，魂不守舍，神情恍惚，一言不合就想对月嚎叫。师兄得知我状态不好，提了篮酸不拉几的红缨果送来，小心翼翼，天山派的，听说你爱吃，全拿来孝敬你了。我没动，光盯着篮子，任由思维发散。师傅什么时候出关？想他了。能不能把这篮酸果子包扣在师兄头上？不行，师姐会打死我。东海距离这里多远？好想去海里泡澡。大师兄见我走神，欲言又止。我瞥他一眼，有屁快放。他神情古怪，于贤，你怎么穿着柳莹的睡衣？我低头，是上回师姐在这过夜留下的那套。对哦，我怎么又穿错了？难不成连眼神也不大好了？没等我解释，也没等我问他怎么认出来这是师姐的睡衣，大师兄突然捂住鼻子后退。于贤，你好骚啊！我面容扭曲，拍桌而起，不是我，是上回那小兔崽子的尿骚。2个月过去，身上的骚气还没消散，反而越来越浓郁。除了骚，还有股若有若无的腥味萦绕周身，哪怕一天去后山温泉泡3次澡也不管用，根本洗不掉，简直令人抓狂。大师兄忽然面色惨白，指着我的眼睛，于贤，你有事瞒着我们？我慌了，克制不住的手抖。现在杀掉师兄灭口还来得及吗？大师姐得到消息，匆匆赶来，她的神情是从未有过的严肃。于贤，你知道吗？只有妖精的眼里，天空一直是墨蓝色，月亮是血色的，且无法克制习性和本能行事。我摊开手，望着皮肤底下逐渐往外蔓延的鳞片，抬起幽蓝泛白的眼眸，轻声问：是吗？是，你的症状全部符合，精神失常，魂不守舍，恰是因为你不适应当个人，想回归原始本性了。所以我其实是妖，可我怎么会是妖呢？我10岁那年就被谢兰捡回玄天山，修炼、打坐、炼药，从里到外完完全全是个人啊！人的喜怒哀乐、爱恨悲痴，我亦有。师傅他知道吗？因为我也是妖，别的妖兽就不敢近我的身，这是为什么呢？未免夜长梦多，师姐和师兄打算送我去东海藏身，等师傅出关再从长计议。然而没等计划成功，宗主醒了，东窗事发，他将我3人提溜进山门内堂，严加拷问。妖兽攻山那日，据说宗主被10只修炼1000年的大妖集体围攻，陷入昏迷，时至今日才恢复神智醒来。听说是我驱逐了妖兽，不惜亲自下山来寻我。哪想我的妖化进度太过猛烈迅速，除了脸，浑身长满鳞片，隔着老远都能闻到身上的腥气。大师兄提着我的包袱，大师姐拎着我要带走的灵嘴，3个人鬼鬼祟祟，偷感很重的样子。完犊子，被抓了个现行。宗主当即气得火冒3丈，布下天罗地网来拘我。于贤，你身为大妖，隐藏身份潜入玄天派多年，到底有何阴谋？难怪这么多年你不肯杀妖取妖丹，妖兽侵山，是你里应外合，和他们伙同好的吧？宗主，我是妖这件事我也是昨天才知道，至于阴谋吗？还没来得及想，一派胡言，我会听信你的鬼话。宗主左手引雷，瞬间劈了过来，震得我浑身发麻，嘴角沁出一丝血迹。宗主，于贤他是无辜的，师兄和师姐齐齐跪下为我伸冤。闭嘴！你2人隐瞒不报，还包庇这个孽障，视为同罪。宗主再次引雷，还是往我身上劈，你们为他求一次情，他便替你们受一次刑。我忍了忍，哇的张嘴再吐出一口血，想笑却没力气。宗主，妖到底怎么你了？你这么恨妖？妖在人间为非作歹，屠戮修士，你还好意思问怎么了？可我从未伤过人，甚至救下玄天派满门，这也有错吗？你是妖，这就是原罪。宗主双手结印，欲施一招斩妖诀，这是要取我妖丹的节奏。异样的红光袭来，我紧闭双眼，预想中的疼痛却没有如期到来。有人感应到我有性命之忧，强行出关，从天而降，反手替我挡过一招。于贤是我带上山的，若要罚，宗主不如直接罚我这个罪魁祸首。谢兰一袭白衣飘飘，玉骨风姿，帅的人合不拢腿。师傅，您终于出关了，我感动得热泪盈眶，像是看到了救星。谢兰，你早知他是妖，还把这个祸害带进宗门，隐瞒身份300多年。宗主见状怒不可遏，是又怎样？谢兰姿态闲散，漫不经心地往我嘴里塞了颗红缨果，洗髓般的灵力流淌过4肢百骸，身上的鳞片消失，那股烦恼了我2个月的腥味也瞬间消散，熟悉的气息笼罩而来，我才知晓，一直以来师傅给我的红缨果注入了他的修为和灵力，难怪大师兄拿过来的便宜酸果子不管用，毕竟不是用师傅的灵力浇灌而成，无法掩盖我身上妖气。谢兰，你休要与我作对，今日我定要除去这个宗门耻辱，替天行道，此等妖孽绝不可存活于世。谢兰翻了个白眼，妖怎么你了？妖杀你妈了！我早告诉过你，少吃妖丹，少造孽，人妖平等，大家各凭本事修炼，妖没欠你的，妖他妈也不欠你，少拿修士中心主义那套来搞道德绑架。师傅这嘴真的淬了毒似的，一如既往的利索。宗主被他气得七窍生烟，谢兰不依不饶，只往他痛处戳，到此为止吧，拿什么人妖势不两立当借口，不过是你这些年来无力汲取天地灵气修炼，只能靠服用妖丹强行提升修为。3月前又被我发现你的秘密，便暗中搞偷袭，害我强行闭关，就为了趁此机会除我爱徒，杀妖晋升，不过是为了一己私欲，说的这么冠冕堂皇，所以这才是宗主命中弟子不惜一切代价夺取妖丹的真相。大师兄神情震怒，我们拼死拼活当牛做马，竟然是为了让宗主飞升。好消息，师兄这头牛马终于醒悟了。大师姐神色震惊，附在我耳边嘀咕，无力汲取天地灵气，修行无能，那不就相当于不举？喂，师姐，你的关注点未免有点那个了。不过我深以为然，挺像的，反正都是不行，把妖丹当壮阳丸用，可劲造。嘀咕的有点大声，谢兰瞥过来一眼，意味深长。我默默打了个寒噤，少废话，你们3个今天别想活着走出玄天山。宗主被当众掀掉屁帘，恼羞成怒，从储物法宝中掏出大把颜色各异、口味多样的妖丹，不要钱似的往嘴里塞。原来弟子们上缴的妖丹都被他中饱私囊了。
谢兰，你如今不过元婴期，而我已经半只脚踏入化神，你们加起来都打不过本宗主。更何况这数百年来，你为了掩盖这妖徒身上的妖气，日日灌血给他，流失大把修为和灵力，如今不过是金玉其外，败絮其中，日日灌血给我。我眉梢一挑，望向谢兰，忽而想起师傅平日最爱投喂我鸡血羹、猪血糕和鸭血粉丝汤，更别提拿来给我当零嘴的红樱果，个个圆溜溜、红彤彤。原来我吃的都是师傅的血啊！一个不好的猜测浮现在脑海，我扯着谢兰的衣摆，师傅，你先给我透个底，我是不是只蚊子精，专吸人血的那种？谢兰垂眸沉思，你确定你能接受？总不会是蚂蟥精吧？我心间一颤，视死如归的看着他，能？你给我实话实说。实话就是，你的原身是条咸鱼，还是风干了100年的那种？咸鱼精，咸鱼精，原来我是条咸鱼精，不是美人鱼精，不是狐狸精，而是咸鱼精。呵呵，怪不得我发疯的时候想去跳东海，原来那才是我理想的征程。嘴角几乎挂不住笑，不自觉的往下撇，所以我有兴起是因为我是条咸鱼啊，我还以为是失业躺平太久躺出来的死宅味。大师兄恍然大悟，难怪最近食堂的饭菜愈发咸了，后山山泉是被你泡咸的吧？我百口莫辩，委屈的流下2道腥咸的泪水。谢兰伸手替我拂去眼泪，不过好消息是，你这条咸鱼实力强的可怕，乃万妖之首。我捡到你的时候，你已经在东海逍遥称霸了50年，手底下的虾兵蟹将不计其数。500年前，我还是一条东海里无知无畏、自由快乐的鱼，因为太贪嘴，意外吞下一颗遗落在海底的珍珠。那时谢兰已经击败当年的妖王，一战成名，成为玄天派当之无愧的苍蓝尊者。妖王虽死，可他的妖丹却一直下落不明。等谢兰循着妖王气息来到东海时，发现我早已化成人形，在海边渔村当流浪儿。只不知为何我失去了在海底称王称霸的记忆，许是鱼想上岸获得双腿必须付出代价的缘故。有些美人鱼牺牲的是声音，而我咸鱼牺牲的是作妖的记忆。以为自己是无父无母的10岁小丫头，胆小爱哭，还楚楚可怜的那种。我在海底吞下的珍珠，正是妖王元丹。奈何凡鱼之躯承受不了如此猛烈的妖力，东海震荡，我被漩涡大浪甩到岸边浅滩。足足在日光下暴晒了100年，成了一条咸鱼干，才消化掉妖王的妖力。自此我咸鱼戏海，一举成为海中霸主。可潇洒久了会腻，也想体验做人的滋味。于是我祭出妖力，化人形上岸。谢兰探明我的身世后，便隐藏住我的妖气，带我来到玄天派，收为关门弟子。难怪师父常教我人妖平等的理论，原来是怕我得知真相后自卑。我恍然大悟，也是怕你自大，毕竟你还有召唤群妖、降服众妖、威慑万妖的实力。好在为师教导有方，你既善良谦逊，不滥用本领欺压妖兽，又不忘咸鱼本性，时刻摸鱼。无论是做人还是做妖，你都做得很好。谢兰对自己的教学成果很是满意，我被夸得沾沾自喜，师兄师姐一听得津津有味。除了那厢忙着吞吃妖丹的宗主，见不得我们这里师傅情深，癫狂大叫：好啊，你既是妖王，待我吃下你的妖丹，便能召唤众妖为我所用，自此天下无敌，再无对手。无数红光袭来，招招致命，都被谢兰准确无误的挡下。宗主虽癫，但有句话说的没错，师傅的修为流失太多，不是他的对手。谢兰面色如常，却控制不了轻颤的手指，硬撑罢了，这死装的，都让开！我闭上眼，怒吼一声，势必要装个大的。既知晓原身乃万妖妖王，岂有不用的道理？当即催动术法，在脑海深处呼唤原身。山堂摇摇欲坠的屋顶哗啦破开，一条长10丈、宽5丈、浑身布满荧光鳞片的咸鱼横躺在玄天山山顶，吓得众弟子纷纷逃窜。一出场，浓烈的腥味便飘散至百里之外，所到之处寸草不生。我翻着死白的鱼眼，对准底下白絮飘飘的宗主，口吐妖语：听说你想吃本王？没等宗主开口应答，我便一个鱼尾横扫他的脸，啪啪拍上去。友情提醒，本王这鱼身饱经风霜，又烟熏火烤日晒了100年，熏得梆梆硬，不溜一下是不能吃的。宗主遭此羞辱，气急败坏，仗着吃下的妖丹变成同我一般大的身形，这是化神期才能做到的。数道招法哐哐往我身上砸，砸出铜墙铁壁般的声音，对我的伤害如隔靴搔痒。鱼贤当心，正得意的摇尾巴，一道白光正中眼睛，灼热袭来，疼得我哇哇大叫，鱼尾巴甩得震天响。被这死老头找准弱点，再不敢睁眼，四处逃窜，尾巴又忽然像被烈油灼烧般滚烫。回头一看，靠，说溜就真溜了，还是缺少战斗经验啊！师妹莫怕，我们来救你了。说时迟那时快，2道水流从天而降，集中浇灭我尾巴上的火势。师兄和师姐各站两边，正用法术催动山泉替我灭火。双方打斗正酣，忽而狂风大作，电闪雷鸣，天降血雨。好巧不巧，兽潮再次侵袭玄天山，乌泱泱的妖兽大军卷土重来。因宗主那老头吞下致死量的妖丹，沾染太多死去妖兽的怨气，引来强烈的反扑。此处汇聚的怨气过重，连我这个妖王都无法唤醒众妖兽的理智，战况愈发不可控起来。宗主陡然实力暴增，将师兄师姐震出100丈远，只对着我的眼睛和尾巴强攻不舍。妖兽将他团团包围，一拥而上，却被他催招炸得血肉横飞，根本拦不住。一时间战况倒转，我竟处在下风。贤儿，离他远点！谢兰不知何时飞至半空，护在我周身。他掐指算了算，估摸着是时候了，开始手动倒计时：10、9、8。死老头杀红了眼，根本顾不上谢兰在说什么。而那厢师兄和师妹二人正御剑飞来，忙着遣散玄天派实力低微的弟子下山。4、3、2、1，师傅这是要干什么？点火，发射！贤儿，闭眼！话音刚落，巨大的轰鸣声在背后响起，轰隆隆不绝于耳。谢兰温润的双手及时捂住我一对死鱼眼，别怕，宗主承受不住过多妖丹的妖力，爆体而亡，尸身炸得四分五裂，腥臭的血腥味弥漫不去。早说了，叫你少吃点，少吃点，对身体不好。谢兰对着一地惨状摇头叹息，师傅这老狐狸，分明是算准了他会有如此下场，故意利用我的身世拖延时间，好麻痹宗主，让他多吞2口妖丹。怪不得刚才我们落入下风，他一点不着急。宗主死状惨烈，
可妖兽多年来被修士欺压的怨气却无法轻易平复。饶是我用妖王之力威慑众妖，念了一夜清心咒，也不甚管用。妖兽被愤怒和怨气操纵的失去神智，攻击修士，甚至自相残杀。不仅是玄天山、青云宗、天山派也遭遇此等状况。师傅，我茫然地看着眼前修罗地狱般的惨状，不知所措。我是不是史上最没用的妖王？身怀滔天妖力，却对此无能为力。世间的怨气与灵气此消彼长，修士妄图通过吞噬妖丹走修炼的捷径，却滋长了邪祟的怨气，使得天地灵气愈发稀薄，灵气难以汲取，愈发依赖妖丹修炼，自此陷入恶性循环。若这样的循环不被打破，修士与妖兽斗得两败俱伤，人间将会生灵涂炭。我催动妖力，促使咸鱼原形变大，直至巨如鲲鹏，遮蔽大半天空。于贤，你要做什么？快停下！见我的鳞片愈发透明，身形若隐若现，御剑而来的师兄和师姐似乎看出什么，拉扯住谢兰的衣袍。师傅，快让师妹住手，她要自毁妖丹。谢兰神情悲悯，眸中似有泪珠闪烁，望向飞至上空的我。为师修为已经耗尽，无力阻拦。贤儿既下定决心，就不会轻易动摇。可是没有可是，一经落，万物生，这是亘古不变的规律。想要平复妖兽怨气，需将妖王之力送还于万妖，这是唯一的出路，别无他法。蚀骨之痛传至全身，体内妖丹尽毁，消散于世。空中那条庞大星山的咸鱼也随之不见。自此尘归尘，土归土。好在这妖王元丹本就是我白捡来的，没了不算可惜。在世间多活500年，当过鱼，当过妖，当过人，当过霸主和废物，当过嘴欠的师妹和嘴馋的小徒弟，不枉此行。只是再见了，周末师兄，柳莹师姐，还有师傅。100年后，玄天山脚茅屋，师傅当年修仙的时候，算术一定学得最好吧？谁能算得过你啊？柳莹师姐边啃红樱果边阴阳怪气，周末师兄也从桶里捞起颗水灵灵的果子啃，含糊不清。就是师傅真把我俩当外人，这么大事都瞒着，太过分了。谢兰一袭青衣，墨发高束，闻言脸不红心不跳，少吃点，你们师妹最护食。周末和柳莹俩人齐齐翻了个白眼，真是偏心偏到姥姥家了。我从屋檐上飞下来，一会儿看看大师兄的脸色，一会儿吹吹师姐的发丝儿，以示安慰。只是他们都看不见我，于是扯了扯指头上无形的牵丝引，用意念传达：师傅不许偏心。谢兰无名指动了动，嘴角微扬，啪的端出一盆红彤彤的果子放到2人面前，都是你们的了。这红樱果长于山脚灵气最充沛之处，个大红圆，汁水充足，吃一颗抵凡人1年的修行。师姐咕哝一声全抱过来，这还差不多。自从100年前咸鱼妖王自毁妖丹，驱散怨气，修士和妖兽便达成了和平协定，互不侵犯。如今天地间灵气充裕，修士修行再不用依赖妖丹，各凭本事和造化。而我于贤以游魂的形式在师父身边活了100年。当年谢兰给我300多年的血不是白灌的，大战时他耗尽仅剩的修为化为千丝引，成功在我灰飞烟灭前锁住我的魂魄。从此我2人同生共死，只要师父活着，我便也活着。所以我自毁时，他是一点不心急，他是早算到今天了，害我浪费感情在心里和他告别那么久。偏偏他心眼子贼坏，不把这事告诉大师姐和大师兄，眼睁睁看他俩为我哭坟了几十年，直到近日我快恢复人形，才告知他们这个秘密。不怪俩人生气，我是寻思你们师妹也是为了维护和平牺牲，要是能有亲近之人给她上上香，哭坟，尽孝，没准这化形的时间能缩短些。毕竟我以师父的身份去给他磕头不合适，他受不住。况且我忙着养他元身，没那时间啊，这是精细活，你们养不来的。谢兰自有他荒诞的理由，不知他从哪个旮旯找来一条焦黑的咸鱼干，说是我的元身，走哪揣哪。有时泡在后山温泉，有时和师傅的衣裳一起晒在后院晾衣架上，有时谢兰嫌师兄熬的汤太淡，就拿我出来涮个锅，增些咸味，或是顺手用我搓洗攒了好几天的锅碗瓢盆。毕竟我坚硬的鳞片用来刮锅灰力度刚刚好，就是这样精细的养了我元身100年。时至今日，我的魂魄早已汲取够天地灵气，化形不过是我一念之间的事。然而看着柳莹师姐比锅底还黑的脸色，我决定给师傅一些难堪。3人在茅屋里等到天黑，也没等到我现出原身。谢兰头一遭失算了，女人的报复心很重，她没算到。师姐得意奸笑，师妹生气了，老谢有的哄了。师兄更是幸灾乐祸，揽住师姐的肩膀，走，咱们回家，留她一个孤家寡人慢慢等。3年过去，我眼睁睁瞧着谢兰的脸色从志在必得变换成焦如黑炭。尤其是周末和柳莹这俩，每天都要来看一番笑话，蹭一顿饭，再夫妻双双把家还。我整日四处飘荡，吃瓜看热闹，好不自在，的确有些乐不思蜀。但事实证明，男人的心机更重。这日师傅洗完澡，特意没穿上衣，躺在窗边竹榻上小憩，全然不似往日遮得严严实实。我的好奇心由来已久，没忍住这等美色诱惑飘了过去。肌理细腻、块垒分明的腹肌占据了我的视线。怎么拿这个考验干部？手比脑子快，当即化为人形摸上去，温凉坚硬的触感摸得我爱不释手，呲着大牙正乐。看来当游魂也没甚意思，看得见摸不着。做什么？一双手倏然将我抓牢，我心间一颤，躲避不及，只好摁住他小腹，淡定道：窗边风大，给你盖一下肚脐眼，可不能冻着。谢兰一双桃花眼似笑非笑，舍得回来了。早就想回来了，